大家晚上好，我们今天呢还是接着来做这个每天晚上的一个分享。今天的主要题目呢是我们昨天群里面收集到的关于这个呼吸暂停啊，比如说这个打呼噜啊，在小孩里面呢，比如说有这个腺样体肥大的啊，我们也遇到很多啊，然后也有这个成年人的。啊，这些慢性疾病啊，它可能有一些是肥胖啊，有一些呢它不见得是肥胖，但是也有这个打呼噜和这个呼吸暂停的这些问题。所以呢，今天我们就综合的来分析一下。当然，那个小孩和成年人的调理方法啊，还是有一些区别啊，还是有一些区别。但是整体的思路，我们把这个原理啊进行讲解了以后，大家就应该有一些共同的一些认知了。那么这个病呢，就是啊，在这个正式的名称呢，可能就叫打鼾症啊，还有就是啊阻塞性的啊睡眠呼吸暂停，它是非常普遍啊。就昨天我也讲我自己的父亲，包括我本人吧。啊，应该有一个阶段也是比较严重，所以呢，它是有一套这个病理生理的一个机制的啊，这个机制就是先从解剖啊，先从神经肌肉功能呢啊这些失调引起了间歇性的低氧交感神经的激活，最终会导致全身性炎症、心血管或者代谢损害的一个完整的病理链条。当然，现在有一些新药、一些减肥药、一些代谢方面的一些药啊，一些已经有新的了，比如说这里说的一个肽类的一个物质啊，替尔博肽啊，这些有这方面的一些研究了。但是同时，我们中医基于肺脾肾啊，那你看到肺脾肾这三个字，那就自然而然可以联想到我们在应用甘洛宝利的产品的时候，比如说 A 加、恒瑞宝、维泰宝利、O 加、C 加。圣培元、医宝乐啊，甚至我们的多维片，这些为代表的一些调理的方法就自然而然的出来了。所以我们可能今天不会单独来讲某一个产品的作用，比如说小孩子我们吃奶片、吃学生奶粉啊，吃这个银泰露啊，吃这个维泰宝利或者宝甘宁、恒瑞宝，如果小孩他吃得下的情况下啊，这些营养的和这个活性多糖的调理方法就已经能够帮助我们解决多靶点多通路的抗炎抗氧化的机制了的这方面的作用。所以呢，其实打呼噜呢，医学上称为鼾症，它是常见的一种睡眠现象。一个响亮的这个鼾声，如果伴随着频繁的这个呼吸中断了，那它就不再是一个无伤大雅的噪声了，而演变成一种潜在的致命的慢性疾病，就是这个 OSA 叫慢性或者叫阻塞性的呼吸睡眠呼吸暂停。那么这个阻塞性的呼吸暂停或者叫睡眠呼吸暂停，它就是你的上呼吸道的部分或者全部塌陷导致的。所以其实就是我们喉咙的这个位置，你看我们立着的时候，这个喉咙里面它是一个圆圈，是一个圆形的。但是我们这个喉咙一旦这个躺下了之后，或者你的睡姿不对了以后，你的这个圆形的这个气管气道，它是可以，比如说由前往后这样塌陷回去或者你侧躺着它也可以塌陷。这样呢，就导致了间歇性的低氧或者高碳酸血症，同时它就会导致我们的睡眠结构紊乱。它的危害呢，就不止于影响睡眠了，也会导致日间的嗜睡。这个嗜睡呢，它就是你白天就老打瞌睡当然，这个跟代谢的那个打瞌睡也可以重叠。所以呢，它的作为一系列严重并发症的始作俑者，它也是
在高血压、冠心病、心力衰竭、中风、2型糖尿病及认知障碍等这些病的一个并发的它都是对我们整个的公共卫生系统就造成了巨大的挑战。所以呢，随着不断的这个我们在发展，你看有的人是要带那个呼吸机的，就是那个辅助呼吸的，他已经比如说肥胖或者别的病，肺病已经很严重了，他晚上就要带这种帮助他主动呼吸的畅通他这个呼吸道的这个呼吸机。所以呢，正压通气的这种办法是这个我们很多人都要用的，就是有的是带到鼻子上有的是带到鼻子上，这是当然不是那种完全的这种替代我们自主呼吸的那种呼吸机，它只是一个辅助通气的一个呼吸机。那么其实我们现在早发现早干预的话一会儿我们还会提到中医药的这个方法实际上本身也是证实了有很好的这个效果的。那么第一章就是再来详细的分析一下打呼噜或者说这个呼吸暂停了阻塞性的呼吸暂停或者睡眠呼吸暂停，那么它都是上呼吸道流通的部分受阻的这个狭窄区域，比如说软腭就是我们张开嘴巴我们上面的口腔上面的软腭悬雍垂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个喉咙中间那个软软的，还有舌根这些地方它引起的声音。但是上呼吸道呢，它是一个缺乏骨性支撑的软管，就是我们这个咽喉要道它里面不是有很多的骨头来支撑的，它的通畅性就依赖我们这个周围的这个肌肉的这个张力来维持。所以在清醒状态下，这些肌肉的张力就足够来维持你的气道开放，就是我们这个喉咙这个咽喉要道的这个气道开放。但是进入睡眠，尤其是在深睡眠和快速动眼的这个睡眠期，全身的肌肉张力呢就下降，所以呢维持这个上呼吸道开放的扩张肌群，比如说我们说的蝌蚪肌这个咽翻肌这个地方实际上就是我们是可以看一下解释的就是我们这个肌肉实际上就是我们喉咙里面的复杂的这个肌肉，那么它们就会引起就是分布于软腭这个区域，软腭咽喉这个区域，那么它们的虚弱就会引起你的这个咽喉的这个通道要道的这个结构就会变窄，尤其我们是比如说扁桃体、腺样体肥大甚至你的鼻腔会阻塞，比如说发炎了嘛，过敏了嘛，长期过敏嘛，慢性的这个鼻炎嘛。然后软腭的松弛过长，就是你这个腭里面的软了，软趴趴的塌下去了。舌体的肥厚，比如说有的人伸舌，他这个舌头占满了整个口腔这样的肥厚舌，下颌的后缩，就是这个颌都往后压往后压，所以气道都会变窄，所以气流被迫在一个狭窄的这个通道里流通的时候呢根据这个伯努利这个原理，这么局部的速度加快，那么呼吸就会更加的使这个呼吸这个变窄了，这个呼吸气流变快，压力反而变小，那么外面的压力就会更加的把我们的喉咙压窄，这咽喉部把它压向那个松弛的那一边，从而就形成了这个高频运动和鼾声，就是呼噜需要明确区分的就是单纯性的打鼾和病理性的打鼾。单纯性的打鼾呢，它是均匀规律，不伴有这个呼吸的暂停或者明显的血氧下降，可能是疲劳、饮酒、睡姿不当引起。而呼吸暂停的睡眠呼吸暂停的，它的鼾声就呈现病理特点，就是这个鼾声它不规律，而且非常的响，就是这个声音非常响，常常会出现声音的鼾声的突然中断，随之而来的是数十秒甚至更长时间的寂静，
就是我们呼吸暂停的这个阶段，然后以一声巨大的类似窒息后的喘息或者扑声来恢复呼吸，或者叫叹气的喘的这种，是吧？他憋一会儿，然后这样，或者发出那种这个很重的那种鼾声而且这种模式会整夜的反复，所以好多人的呼吸睡眠出现了问题，自己不自觉，但是最后怎么去发现呢？我们还一般就是那种死不承认，他不承认他睡眠有问题的，我们会建议他到呼吸科、睡眠科去做一个睡眠监测其实这就监测出来了。特别我们自己要监测的话很简单，你做一个这个有的手表就有这个功能，就血氧监测，睡眠期间的血氧监测这个这个有的也能做呼吸的监测其实这个都能测出来。当然你说那我能不能旁边的人帮我测，我睡着了打呼的时候，他给你带上一个，旁边的人给你带上一个这个血氧仪，是吧？现在那个简便的血氧仪几十块钱，你戴在手指上也看出来你这个时候到底缺不缺氧，这就能确定你是不是病理性的了。当然这个呼吸暂停这个也好观察我父亲我觉得我很小的时候因为那会儿就有电视就爱比较晚睡觉，他们就睡得早，他们睡得早以后，可能这个我就要听到他打呼噜，而且就有这个暂停的这个过程这就是我小时候的一个印象深刻的这么一个现象。当然现在就是我们回家呀或者过问，特别是我母亲比较知道嘛就是现在其实调理了很多这么久以后，这么多年以后，它是好了很多了好了很多。所以这个是可以纠正的就从这个角度上讲，哪怕是我爸爸已经77岁他也是可以在原来可能30-40岁开始就很严重，到现在这个那会儿我小时候应该是40-50岁30-40岁40-50岁的那个阶段吧，应该我有印象的话因为我出生比较晚那么上呼吸道的解剖和神经肌肉功能的障碍，这个塌陷的这个根源是什么？主要就是解剖结构上就是鼻子、咽喉，还有的就是我们的颅面。颅面呢，就是你的这个，比如说有的人是小颌畸形，下颌后缩它这个往后缩，这个下巴这个位置，它会挤压，这是一些就是我们说的我们亚洲人种的一些有部分人是这样的。但同时这个更多的我认为是这个鼻中隔比如说有息肉肥大，又是因为过敏慢性炎症慢性鼻炎它大呼吸就是加大呼吸这个咽部的负压，就是你这个鼻子不通了，咽喉的这个问题就会突出。另外本身你的咽喉扁桃体和腺样体这些东西肥大还有就是整个这一圈包括这里的软腭肥厚松弛，悬雍垂的过长过粗，还有就是咽侧壁的组织的这个成余冗余就是你的脂肪这些多了，都会减少我们的这个呼吸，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脖子。你看我现在还在控制体重阶段这个体重有时候也是在一定范围里在波动反复那么有可能你这个脖子更粗更大了以后，它里面的空间就减少就这样的好了，神经肌肉的因素呢，就比如说上呼吸道的这里面更深的这个肌肉群髁舌肌这些肌肉群的一些我们说的这个生理性张力的下降，或者是神经肌肉反射的受损比如说低氧高碳酸这些，就是你本身这个身体有缺氧，睡眠的状态下已经呼吸道导致它缺氧了，那么在这个过程中你的肌肉就会收缩反应迟钝或者不足。另外特别关键就咱们饮酒了以后，或者吃了安眠药，或者就是吸烟，这些抑制中枢神经系统，加速肌肉松弛和神经反射的抑制，诱发加重更严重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那么肥胖就是里面最常见最重要的危险因素。当然你说饮酒算不算？所以在这个比较寒冷的地区，那个饮酒了，这个晚上可能呼吸麻痹了，就死在外面了这个也是有的还有就是颈部本身你这个脂肪很重，然后压迫，所以呢极度
就是说我们说的极度肥胖，就是算很重很重的肥胖的患者，我们其实是建议他趴着睡觉。趴着是指他抱着一个一个枕头那种形式啊，就是脚有一个可以抱的，有可以放的一个地方睡觉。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是可以那个叫什么呢？可以这个就是说减轻他的这个前面的这个这一坨这个肥肉对这个身体的这个压迫是有这个作用的。所以呢，这个因素呢，就是我们要注意，就是它本身有一些疾病，特别是刚才说的肥胖这些问题啊。所以睡眠中的这个病理连锁反应就是它会反复的窒息和觉醒有的人一个是半夜有可能是血糖出现问题，低血糖了，你会突然醒来；有的就是你缺氧，这个呼吸暂停到一定程度了，把你憋醒了，这是存在的。所以大家一定醒后要适当的观察自己，比如说血糖的问题，有可能你醒了之后会很饿呀，甚至会心慌慌得不得了，想找吃的，会有这种状态，冒汗，如果是憋醒的，那一样的，有可能就是你会感觉这个呼吸怎么有问题，或者像我有一天晚上就是有点感冒的那种感觉，突然喉咙痛，咳嗽把你咳醒了，有可能也是你的咽喉这个发炎。你有身体缺氧的这个表现，所以这些我们有时候不要放过，晚上出现的这些现象，一定要及时的就是我们要至少自己要知道这件事情，要觉知，要晓得有这个事情了。如果它频繁出现了，那我们不干预是肯定不行所以你体内的这种间歇性的低氧和高碳酸的血液就会出现缺氧复氧的这么一个重复的动作。所以呢，第三个还有交感神经的激活与微觉醒，就是严重的低氧和高碳酸会强烈刺激我们的颈动脉体和主动脉体的化学接收器，会反复的急剧的激活交感神经系统。这个时候你的心率就加快，血压就飙升，全身血管的收缩。所以有的人为什么会早上会血压会飙高呢？那有可能是他晚上有缺氧因为晚上就有这个缺氧，所以这种强烈的生理应激的信号会传递到大脑皮层，形成一种短暂的微觉醒。这个微觉醒短暂到患者自己都察觉不到，但是足以可以恢复一点这个气道的这个扩张肌的这个张力，重新去打开它的气道来恢复呼吸。所以有些人说，我没醒但是你说你明明看到他怎么样了，但实际上它就是一种微觉醒，它迅速的又睡过去了。第四就叫循环往复，这种呼吸恢复，血氧回升，患者又再次进入睡眠，但是很快气道又塌了，又循环，所以有的人一夜之间甚至可以数百次的这种呼吸暂停，有的严重的每分钟都可以暂停这就是我们说的那么在这种严重的循环不好的反复循环的这个过程中，那你的深睡眠快速动眼睡眠这些睡眠就会被支离破碎的破坏所以那么这种情况下你的睡眠质量就高不了，你早上起来的可能这种疲乏感这种反而觉得跟没睡一样，甚至更糟就是这种情况。那么从睡眠到全身的这个风暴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在氧化应激，就是缺氧的这种应激的刺激下，就会打开我们很多的炎症信号通路包括 C 反应蛋白，包括这里的NFKB这个包括我们的白细胞介素6包括肿瘤坏死因子等全身炎症因子的释放。那么你身体本身就会因为这个缺氧的这种情况就发炎，所以我们原来说慢性炎症，其实这也是一个重要的，当然它跟慢病的本身也是相关联的所以它是可以说是多角度的，多个这个角度它都能互相影响这些慢病然后就是心血管系统的损害，比如说高血压刚才说了，它可以导致你日间的血压升高，心律失常
冠心病和心力衰竭啊，所以晚上有的啊，比如说肺病、肺心病，为什么他晚上更难过呀？啊，甚至有的必须是啊躺不平了啊，他躺不平了啊，这就是你的心衰啊，心肺功能损害。然后是代谢系统的紊乱，就间歇性的缺氧啊，那么也会干扰我们的胰岛素信号通路，所以导致胰岛素的抵抗也是2型糖尿病的风险。同时呢，也与瘦素抵抗、血脂异常这些代谢综合征的核心有关。所以其实刚才说了没说到的一个产品，就是咱们的华益健我们的华益健呀，在解决，有可以慢慢帮助你代谢恢复，甚至能减点体重，如果饮食和运动配合。我们的配脂奶粉也会作为重要的营养代餐，帮助我们降低这个，因为我们那个是高 GI 值的 IG 值还是 GI 值高 GI 值的这么一个产品，那么它能够很好的是吧，把我们这些代谢的问题解决。它本身也可以导致代谢紊乱，同时代谢紊乱也可以导致这个呼吸暂停。最后一个就是长期的缺氧，你的大脑会受损伤，比如说海马体这些关键的脑区神经元受损，表现就是记忆不集中、记忆力差、执行力注意力不集中、记忆力差、执行力的下降，所以就形成所谓的脑雾啊。比如说这个新冠以后，很多人说这个脑子不清醒，脑雾就是一些慢性缺氧引起的所以呢它如果不治疗，也是脑神经衰退，比如说阿尔兹海默症的神经性疾病的一个独立的危险因素。好，这里值得讲一讲，可能它这里区分了它与其他，比如说中枢性呼吸暂停，这是另外一种机制。中枢性暂停呢，它就是你的脑子有脑梗有一些我们说的心力衰竭、脑卒中或者使用了鸦片类药物的这些情况。那么这个我们今天就不着重来这个讨论。好，当然现在的技术的发展，包括 AI 的穿戴设备、呼吸监测生物指标的一些探索还有就是生物信息学方法的很多的这个研究我们这里也就不重点讲，我们下面重点讲我们在这个中药方面的这个治疗，就是说我们怎么调刚才说的小孩我们说了一点点，就是这个小孩子他又甚至1、2岁，今天也来一个小孩，好像是这个语言发育迟缓，我们的建议就是你先从营养角度解决呗，比如说我们的奶片、我们的配方奶粉、我们的银泰露等等的你先吃。那你说，他说那这个能治病吗？这里重点来了，他这个能治病吗？那我的回答是，那这怎么是叫治病呢？这明明是营养的补充是我们身体营养的补充，它是通过营养的补充，身体的自我修复能力的恢复，最后你这个小孩子的腺样体的问题、慢性的鼻炎、过敏性鼻炎、体质差、反复感冒这些问题，自己随着免疫力的提升来改善的。它不是说你吃个奶片它来治疗这个呼吸暂停或者叫这个腺样体肥大的。所以呢，我们中医把它的归类就是什么呢？就是归类到你的肺脾肾的功能失调，有的时候会有痰瘀，比如说一些成年人会有痰瘀的互结的这些问题。所以呢，肺主呼吸，就刚才说的这个气道、咽喉这些位置，我们认为跟肺的关系最密切，所以我们为什么说 A 加能用肺开窍于鼻，主管了呼吸系统，所以你的肺气虚或者你的肺湿宣降，那么虚就会推动无力，呼吸那个气道就容易就我们说的虚性的塌陷，或者宣降失常，你的津液输布失常，变成了痰堵在那个气道。好，这是肺的。第二个就是脾主运化，那么脾湿内生就是也是生痰生在肺上就是痰就跟你的脾的运化不利有关。所以这种情况下，我们的劳逸湿度导致你的脾胃虚然后运化不了这些水湿，变成痰湿体质。所以我们说的肥胖，它也有气虚，同时它痰湿会重
这种痰湿上犯就会阻在我们的咽喉的位置，就导致你的狭窄阻塞。然后肾主纳气，如果你这个纳气的肾气的纳气功能肾的纳气功能不好，就是它的吸入就会很浅，导致我们这个只能吸到这个半截儿你的呼吸就短浅，所以在睡眠中就更加容易出现这个呼吸的这个不畅。而我们这个个性化的治疗呢，刚才说的，如果是肥胖病人，比如说我们的六合红华益健我们的这个配支奶粉这些配合给他做代餐当然我们配支奶粉本身也是可以作为营养补充的，比如说它营养本身就差，那你就别做代餐了，就在作为加餐了是这样的。所以痰瘀互结这种肥胖，那个患者呢，他就是饮食会比较喜欢吃肥甘厚味，就是我们说的油炸的、油泡的用各种香的这个做法做出来的肥甘厚味嘛。当然，我觉得我也爱吃所以说我也算是个肥胖患者当然还指标虽然也危险了，所以说还得好好控制所以说这个华益健好好喝尽量把后面波动回，本来是后面减了几公斤，但是后面又有反复，那么又继续减咯就是只能是人就是在调理身体的这个路上这一辈子可能都要跟这些身体的变化做调整。所以这样的人他就会肥胖、口黏痰多、胸闷憋气、鼾声如雷，舌质是暗的、有瘀点的、有白腻苔，脉是滑或者有一点涩但是可能滑的为主。治法就是化痰去瘀通利气道，这种就是它严重的，那么我们肯定中药我们的 A 方，我们的主分中药要给它用。第二个就是肺气虚的，肺气虚的就是鼾声就较低，声音比较低微气短乏力，自汗，易感冒，舌苔是一个淡白舌淡苔白然后脉弱，这个就要补肺，宣肺利咽宣利咽喉。第三个就是脾虚湿盛的，就是他鼾声重嗜睡，头身就是一种困重感，腹胀便溏舌体呢就会胖大齿痕，白腻，脉是一个濡缓或者叫软缓都可以。那么这种情况也很多就要健脾祛湿、化痰通窍为主。这是前三种，还有第四种，比如说阴虚肝旺型的，这个时候它就是干燥型的就是口舌咽干口干舌燥口干咽燥鼾声虽然响亮，但是容易头晕目眩，容易心烦易怒，情绪不好控制，舌红苔少脉弦细。治法就是滋阴潜阳、平肝息风的这个方法。当然，如果这些方法我昨天也说了，我们还可以通过自我的一些按摩用一些穴位的调理你一些中轻度的特别一些轻度的一些失眠和这个包括这个打鼾，也可以通过这些方法自己来进行一些对症的调节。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就不得不提几个我们说的比如说我说了几次我父亲的这个，我觉得我给他怎么调的呢？就是确实也没有一味中药，或者我们刚才提了那么多这个调理方法，好像也没有哪一个是专门救治这个呼吸暂停的。所以它背后要么是两种因素，一种就是你身体的能量不足这里我们就说大家通俗易懂的概念，要么就是你能量不足的这种虚性的东西有也可以单独，它可以这种虚性的就肌肉支撑不了，也可能就跟淤堵这个伴随着同时这一个淤堵身体的这个淤阻比较明显所以呢，比如说我们对中药进行一些科学的这个研究上了这个中药，那么就发现确实它在对照上面，你看这些文章这些比如说复冲汤这些中药比如说跟其他疗法的这些比较上面他们都是有实际的案例的。当然我们自己呢，我感觉就是小孩的这个，尤其是小孩的这个已经发现腺样体肥大，他的这个嘴唇呢就已经开始往外突出的这种小孩，晚上口这个呼吸口呼吸，就是他嘴巴不闭有的人的办法就是给他贴一个胶布
贴一个胶带来让他就是被动的用鼻子，必须要用鼻子。但实际上大家也要想一想这个前提是你一定还要把里面腺样体的那些炎症给它解决掉所以其实从营养学角度这是这样。另外一个呢要提到的是，就是我们这些腺样体身体的这个炎症之所以高，跟高糖饮食非常有关。就是我们比如说米饭、面条、糖分重的饼干，这些各种粑粑、各种馒头、包子，这些里面叫精致碳水化合物，迅速能化成糖的，包括水果，特别甜的水果高甜的水果，你大量吃，它都会导致我们身体里面痰湿会重。从西医角度上，你的代谢会差；从这个我们说的免疫这个角度，你的 DAO 酶 DAO 这个酶它的活性会受影响。当然，同时受寒身体的这个寒受凉，它本身也对它有影响，同时它也影响那个 DAO 酶的活性。所以呢，我们现在的这个治疗方法，我们提倡中医的天然药物的这些治疗方法呢，不是说我们好像我们也不跟西医争，好吧？就是有的时候本身我们确实也能很好的解决我们也不去争，他们也有呼吸科、睡眠科呀等等的，是吧？这个人家也有现在的一些比较所谓前沿的药这个也很好嘛，这至少也是一条途径。所以从长期安全性、长效性的这个研究来看呢，我们要考虑这个中医的参与就是在这种多靶点、复杂通路的这种综合调理上，中医就是有天然的优势，在抗炎和免疫调节，比如刚才说的我们这些药里面用到一些这个跟肺有关的药跟这些炎症有关的，比如它这里写了丹参里面的单酚酸黄芩里面的黄芩苷这些物质可以有强大的抗炎作用。第二个抗氧化效应就是中药，比如说黄芪、人参的皂苷和多糖特别我们的中小分子提取的多糖，又怎么样把这个内源的抗氧化酶的活性激活，清除自由基，降低你的比如说丙二醛这些脂性过氧化物的水平，可以保护细胞免受这个氧化的这个损害。第三个就是调节神经递质系统，睡眠觉醒周期的稳定和上呼吸道肌肉张力的调节都离不开中枢神经的调节。那么我们中药就可以调节五羟色胺这些迷走神经系统，来改善睡眠结构和增强上呼吸道扩张肌的这个神经的这个驱动。最后一个叫改善代谢与血流便学的这个纠正。针对痰湿体质的，比如说白术、茯苓，在药理上就证实可以改善我们的脂代谢，减轻胰岛抵抗和瘦素抵抗，就是你的糖代谢。所以为什么我们吃中药能调能调血糖这个就这个真的就是这个就是我们就是有证据的，是吧？而活血化瘀类的，比如丹参、川芎，降低你的循环里面血液的粘稠度，改善微循环这方面就可以预防心脑血管这些并发症的这个产生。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从这个解剖还有西医的或者叫现代医学的对这个疾病的认知来讲，就是总结一句话，就是你这个地方是咽喉要道的地方是可以塌陷的，就这种塌陷，它会阻塞到这个呼吸道了，呼吸道阻塞了，它就会发出这个打鼾的声音。那么阻塞更严重，它会缺氧甚至会呼吸暂停所以就是昨天我们说，为什么有的时候我们问简单的一句话，我们可能有时候你要把它解释清楚，那你需要全方位的来做。所以我平时在看诊的这个临床的这个过程中，肯定是简化了的大家一定要明确这一点如果我们每次解释一个病，我都要这样长篇大论讲半个小时40分钟，那确实这个就很高质量了，这个怎么都得收点咨询费了，我感觉就是你如果是这样来解释的话，那确实我们的工作量，即使每天你看今天10多个病人，可能我就受不了
啊，我10几个病人，我每个人40分钟啊，讲40分钟，那得多少时间啊？所以这个也确实不现实。但是通过这样的啊，我们这种平时的科普性的讲解，哎，大家也在啊，有时候我可能没那么哎扩展那么开，当然有时候我的脑子也不可能记那么多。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哎，我们也找到一个方法，就是利用这种晚上我们啊讲课的方法，展开的来讲解啊，比如说大家关心的，哎，我这个病是怎么形成的呀？我这个情况是怎么导致的呀？我们来分析，分析完了，我们用中医啊药健食3合1的方法怎么来治疗它啊？这就是我们能够达到的一个目的。当然也这个不是为了教育谁，我觉得更多的就是分享一下，而且有时候限于我个人的啊这个知识能力各方面啊，肯定它啊不是完美的，就好像为什么我敢于讲，肯定就不是完美的我才敢讲。如果我就号称自己完美了，那反而可能就问题更重了啊，就是这种啊，这是我们今天啊重点讲一讲这个打呼噜和这个啊呼吸暂停。大家这个后面呢，如果有任何的这个啊想要了解的这个方向，我们也可以在以后的这个啊这个分享当中拿出来讲啊。今天就到这里吧。好的，各位再见。